快来快来！今天又发现好钓点了啊！这边这个闸口那边有钓正在钓着呢，咱下去看看鱼情咋样。走，钓的怎么样啊，师傅？够吃了，钓了几个是吧？够吃了，够吃了哈。你们这边主要钓什么鱼啊？鱼啊，鲤鱼、青鱼啊，草鱼啊，鲤鱼、青鱼、草鱼。你们现在钓了有多少了？钓了几个？钓了几个了？能看看渔获吗？可以。可以是吧？行，那我们看看渔获。哟，哇，小点声啊！哇塞，哇，这么多，太厉害了啊！都是鲤鱼，放好。哇塞，你们这两个是老师傅啊！嘿嘿，那边那个钓位也能钓是吧？行，我们也拿装备过来玩一会儿。这里鱼挺多的。没想到今天找这个钓点啊，鱼情还真不错啊，看他们钓的真不少。咱们赶紧找个钓位也开钓。这个位置应该是个阴凉的地方，就钓这里了。看刚才这些钓友呢，他们是钓的鲤鱼比较多。今天呢，咱也是主攻底层的这些大个体的鱼，来做点窝料先，加点酒米，再给它里面加点老坛。玉米嘛，留窝效果会更好。这些还不够啊，再来加点饵料。加饵料的作用呢，主要一会儿能给它团成团子，都给它拌匀了。拌匀，然后加少量的水，别加多了，加多就有点稀了。这种刚刚好，一握一个团子，看到吗？2个、3个、4个。4喜丸子已经制作完成了啊，一会儿打窝。刚才我也测量水深，水深特别深，大概6米到7米的样子。今天呢，想钓这些大个体的鱼，直接开搓饵。今天就不开拉饵了啊，搓饵，然后里面少加点酒米，这样直接加水，1比0.7左右的水比，直接开。因为是开搓饵，所以说我不想开太软，白天可能会有小鱼。直接揉打，收拢成团就可以用了，不用醒饵啊，稍微硬一点。OK， 这就可以用了，一会儿搞搓饵。来了，准备开钓了啊！今天呢，我用的是一把8米1的杆子，线的话4拉3。今天这个地方水特别深啊，达到6米到7米了。漂调的话也是。调2目，准备钓个3、4目。今天能钓多少鱼，就看今天的鱼运了啊！不过这个天气还是不错，刚刚又起风了，希望能有个好的收获。哦，终于来了，第一条！哇，一个大洞口，还不知道什么鱼啊！哇，挺有劲儿的感觉。哇，来了，应该是条鲤鱼。还有劲儿，来了，鲤鱼啊！这下老实了，咦，抄2下没抄着。来了，老实玩。第一条，现在大概钓了有20多分钟，上来一条啊，看样子已经开始有鱼进窝了，还是蛮漂亮的啊。看这尾巴，入货。只要一上鱼，我就比较有信心啊，因为这个鲤鱼来的是一群的。好好钓，看今天能钓多少。走你，搂它。来了，有种鱼。哇！直接一个顶漂，一个顿口。
这应该又是条鲤鱼，漂亮，是鲤鱼啊！不行，得站起来顶它。来了，还不出水，要往草里跑，要往草里跑。哎呦呼，拽线，呜呼，这条不小啊！我操！比刚才那条要大，这条跑不了了。靖王，嘿，来了，哇塞，拿不住。这条哟，这条比刚才那条要宽。打得正好。这条得有个3、4斤了啊！看，真漂亮，来了。刚才判断的不错啊，现在开始窝里来群了，再接再厉，争取多钓几个。来口，终于又一条，这个应该不是鲫鱼了，应该不是鲤鱼了啊！嚯，竟然来了个鳊鱼！钓底也能上鳊鱼，不过这个鳊鱼好黑哟，是不是刚从非洲度假回来？你看，野生的鳊鱼哦，这么黑，我的妈呀！第一次钓到这么黑的鳊鱼，打穿了还，有意思啊！野钓就是有惊喜，我感觉这里的钓鱼越来越有意思了。继续来啊！来了，又中鱼！哇，这口给它大，啪一下下去了。哟，发力了，还是鲤鱼吧？嘿嘿，一下直接上来了。这条不大，哟，钻草里去喽。就看它能不能跑了。拿这个线带鱼的时候，一定不要去用力去抓，带着点劲儿就行了，不然容易伤到手啊。哇塞，连杆了啊！又收获一尾。嘿，终于一个钝口，嘿，又是一个鳊鱼。我看那个钝口就像鳊鱼，一上一下，跟鲤鱼口有区别啊。又是一条小鳊，这个也太小了。取下来了，先给它放腹里啊，太小了。终于，我估计又是个鳊鱼，看这个飘向就像，嘿嘿，小鳊。这个是不是属于钓鲤鱼老有鳊鱼来挠窝？这一条是方鳊，连杆了。找你。来了，哇，这条更大一点，哇，吃了好几口才打的，什么鱼啊？不知道什么鱼，我又小鲤鱼，我说要大一点的，但这条有劲儿，可能是水深的原因啊。直接进抽网，提杆的一瞬间感觉力道挺大的，吓了我一跳。来走啊！来了，哇，这条大，先不能说大，因为刚开始都有力气。哇，什么鱼啊？哟，又是鲤鱼！哇，来了，又一条，爆连了啊！来，
上来，又一条。不过这鱼身上不知道怎么搞的，有泥巴，你看。哟嚯！哟嚯，切线了，嘿，进来了，又一条，来，咱们现在钓了3个多小时了，这边突然变天了，哇，鱼刚开口，还不让走呢，看看鱼货吧。今天这个朋友介绍这个钓点呢，还是非常靠谱的啊，哇，鲤鱼应该钓了应该有个5、6条，然后扁鱼呢钓了一些，总共应该有个1、20条鱼吧，还是非常过瘾啊！咱们下次有时间呢，这个钓点再来玩一玩，估计能钓得更好。一会儿咱就回家了，下期视频再见啊！